Hello，你们好，我是你们的匪徒，一首《大话西游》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青生竹百年长情，风光日晒披天星，棍棒金光战天兵，我风光直属那曾经。七十二面藏在神，笑看天地和乾坤，凡间之景色彩缤纷，真实心潮如海神，志怪时心太过生疏，五百故事五百冬，五百年前大闹天宫，留下无名孙悟空，辉煌过往何曾忘，披风散旗在飘荡，五百年中歌谣在唱，谁还信我金箍棒，何时才能放下怨气，放下功名，放下利，何时才能在大天地施杀我一身武艺，日日夜夜问佛祖，佛达让我来往东土，九九八十一难老骨，八十一刀磨傲骨，黄沙起风吹过，放下曾经对与错，五百年你学会看破，尝尽世间之冷漠，平战乱斗妖魔，下战又是哪一国，天阴魔城许诺于佛，令死也要让你活，袈裟我已是上船，风里梦随好花滩，我不想要这颗仙丹，只想再回那花果山，抛下六旬抛下愁，金箍三下得自由，兄弟携手天地尽头，写一句大话西游。一般般哦。